欢迎大团进入直播间，和辉阳，这里是白星，是一直做番茄秀中大神妈妈，大家喜欢的可以点关注哟。哎，喵的，开播之前吓死你心儿了！就你星开播之前，帽子叔叔来你星家里了，我以为我犯什么事儿了呢，结果最后一问，哎，是反诈宣传。欢庆和辉阳，相约当天乘风云狂荡。感谢安琪的灯牌，感谢灯牌。我若不一力去绽放，我被才华的四字心张扬，温柔且坚强。见着你，不负这韶光。欢庆风和辉阳，欢乐都会就直播间和辉阳，欢高的沫，只怕我自己投降。山东王八那不是山东王八那不呱呱吗？该是他的比较阿里嘎多是吧？山东王八那不是呱呱吗？是不？当时呱呱还在我们社团的时候，哎，我们都管他叫山东王八。那个图我现在还存着呢。为什么要叫他蒜头王八？哎，好问题，待会儿就让你知道为什么。温柔且坚强，张扬荒野之中，抬头仰望你诉满天的星光。是不？待会儿就让你知道他为什么叫蒜头王八。七白酱进入直播间。我找找那王八我存哪儿了啊？这儿是不？待会儿就让你知道为什么叫他蒜头王八。哎，明白了吧？晚餐鸟哥哥，好辉阳，欢小哥哥就直播间，欢33，感谢哥的墨玫瑰，赞酷，感谢鸟哥点不团。锐不可挡，开启未来崭新的篇章。感谢三角哥点不打灯牌，进入暗区出时中线了，这我还真不知道。我只知道他好像是要跟那个2077联动。欢小鱼，感谢三角哥灯牌。我以前是哪个社团的？我一直都这个社团的呀，我社团没变过。怎么啦？是不？我社团一直没变过。彩虹挂在蓝天的家，难道天空在流泪吗？ EW 我知道呀，现在是能送间电动牌的，欢迎杨子怡和辉阳。代表汗水无价，用自信走遍海角天涯。我有勇气，我都许墨来进入直播间，爱玩手机的伊布进入直播间。EW 敖子怡说对了，我有一个问题想问一下，什么事儿啊？黎明中照亮星空进入直播间。黎明中照亮星空，投喂5个人气票，5个人一票，阿里嘎多。关门之秋，感谢瑞灯牌。EW 敖子怡说，为何不把你游戏的画面同步到 B 站？因为它只能同步一边，而我同步到了抖音。感谢玛莎关注。管他寒冬炎夏，我很坚强，大步的跨，我停不住步伐。EW 敖子怡说哦，原来如此呀。苗角哥发了哥哥，菜鸟哥发了哥哥。
哎，这手机刚结束，你星也穷了，该喵酱哥的粉丝团。这回外手机最后一天，我是跟泰森盖老师他们一块唱的。就售季最后一天晚上，他不是那个夜场是 KTV 嘛？当时是那个主办陈香包了个场，然后我那个包间有谁呢？哎，我那个包间有多少大佬呢？哎，我们 B 站的碳酸钙老师，哎，还有那个什么 B 站的碳酸钙老师，允藏句句，哎，等等等等。关 WZ 就直播间，好一位像普通的画渣进入直播间。安喜，东林 Joy N 进入直播间。关东林，我自行走遍海角天涯。欢迎小情日，感谢小情日关注。关明马蒂，感谢他的就直播间。一位普通的画渣说呀。关明总部工就直播间。啊，哥姐们发一位普通的画渣关注了直播间，给画渣关注。不理你，你这话说的，关北之，欢迎北之小迷弟进入直播间，是不是你这话说的？哎，找你翻翻恶恶，结果。哎，没爱了，没爱了。北之小迷弟加入粉丝团，感谢北之的北之小迷弟投喂一个粉丝团灯牌。感动，欢迎老加州，感谢老加州关注，欢迎 S 是在就直播间。欢迎小达，欢迎。10级灯牌你是混上来的呀，真的是。是我搁那儿跟你犯恶恶，结果我看见你升10级了，我还以为说只是他的粉丝啦呀，我还以为你送啥呢，哎，结果就一这玩意儿，没爱了，没爱了。这是他粉丝啊！蓝月 KenG 又进入直播间。蓝月，好像。我也饿了呀！开朗的滑稽王进入直播间。孩子这儿还有小迷弟说是孩子这儿还有一退款呢。归途何去？长安万里无声往何去？玉门北斗古城又何惧？啊，原来是烈烈哥哥，烈烈哥哥发哥哥，没结束呀，退款还没还完呢。梦里春风渡过玉门，门将军剑入喉，何处走？水里月夜映着愁。开朗的滑稽王说杂鱼。沙下浮云，千载空悠悠。没办法，你先过气了吗？不是。欢迎破镜难得重圆，进入直播间，欢迎。古城又何惧？哎，什么时候喵酱哥也能给人开一会员啊？什么认任务就没吃到什么大票。杂鱼杂鱼。欢小彤彤快飞着进入直播间，欢迎。哎，你星现在没办法落魄了。哎，现在还退款不好还了，搁之前基本都是当天退当天还的。小蓝龙烈烈进入直播间，烈烈哥哥。小蓝龙烈烈说换个号，感觉那个不太好。小蓝龙烈烈投喂一个粉丝团灯牌。今夕又应在何年？浓
望天上雪，故土归堂在眼前。干烈戈灯牌，听此乐，不浮屠不安眠。念起了这杯酒泪，远处的声音在翻滚，弹着琵琶声，我从马上吹。帝王想你的酒喝头顶的风，寂寞中云不见天。反这里啥地儿都不见，何回呀？扬州帝王何处去？不出也难见故土的风华，只因心归何处去？一生的故土不可弃，天生一保护，走太平去。唉，问君今夕又是何年？欢迎宇轩，久着不见，何回啊？欢迎苗九哥回来，欢迎年光啊！真的跟谭增盖他们唱歌，真的压力好大。哎，什么时候你星才能把这个退款还完呢？若得归乡游，黄河里泛着舟。若没悲伤够，别与我同路走。135，那有个小数点呢。是我们离站转眼难眠的思念和握不住的傻归去呀。对呀，135块钱合计一个飞机。嗨，梦凉州月，问君今夕又是何年？梦里凉州月，今夕又应在何年？同望天上雪，故土归堂在眼前。无路何时灭？低头问我手里的剑。放个大大会，花花啊！随年光哥是想帮人家还退款吗？哈哈，虽然也没多少了，我现在大概还有55没还，也就是相当于一辆跑车，也就还一辆跑车没还了。屋檐脚下摆着乌鸦，密密麻麻，被压抑的情绪不知四小仙进入直播间。欢迎四小仙，欢迎！啊，也就还一辆跑车没还了。四小仙说山东 V 吗？不是啊，都是我定位没调过来吗？不应该吧？方式存在，对啊，我这边是天津啊。那些伤害，不想离开。什么去抢银行去啊？不至于，不至于。期待。真的，现在好像大家都没钱了，就连星眼都没钱了。无人拨打，是习惯孤独的我该得到的吧。我真的前天晚上，真的前天晚上我跟碳酸钙他们唱这首歌。我那个音高受不了，在这里，在那里，仿佛失魂的虫鸣，却明白此刻应该做些努力。不能弥补的小蓝龙烈烈说呀，碳酸钙超级大巨巨呀。
对，我当时我跟太宗盖他们一个包间的。当时夜场是 KTV 嘛，我是跟太宗盖他们一个包间儿。往未来上报，就丢给回报。开朗的滑稽王投喂10个小花花，感谢滑稽王投喂的10个小花花，里嘎豆。我当时我跟他们 KTV 是一个包间的。开朗的滑稽王投喂40个人气票，感谢滑稽王的40个人气票，里嘎豆。玩游戏吗？不玩。如果你只是为了看我玩游戏，那好，我建议你取关，因为你星是一个杂谈室，并不是游戏室。杂鱼杂鱼杂鱼。写字太难写上海。小蓝龙烈烈说：“拜拜繁星岛，拜拜，欢迎崔东山，欢迎阳，欢迎久日不见，欢迎龙腾虎跃。哇！啊，你星也是越来越落魄了，没办法呀。夕阳西下，开朗的滑稽王说杂鱼，话是你呀，哪儿杂鱼了？真的是。欢迎月久日不见，何阳。没办法，你星现在越来越落魄了，是吧？区区那么点退款还不上，搁之前这都当天退当天还的。没事儿，没什么情况，就前些日子你星吃了个退款。恶魔开始让真理复苏，迷雾中谁在低诉？最高的荣耀，享受孤独，用愤怒去征服。感天气哥哥，感天气哥灯牌。开朗的滑稽王说：“摸摸头。”拜拜来着，久日不见，欢迎，这里是排星，是一直走满前去中大上帮忙。大家喜欢的可以点关注哦。英雄路。对呀，12级了，天启哥都白嫖到12级了，这不得表示表示吗？是吧？都白嫖到12级了。那温度已无法保留，爱已经冷冻，冷冻。我的心愿和你共有，一起到尽头，尽头。哎，你星这个退款还的太艰难了。帮忙人，快快呀，换北生，换北生灯牌。踏平天地间的愤怒。人脚下的众生为我铺成一条英雄路。欢呼我，欢欢啊，欢久日不见啊！别走！
到尽头，尽头。哎，没办法，你像现在流量不佳，哎，流水也不佳，导致还个退款，哎，难的要死。开朗的滑稽王说：“摸摸繁星。”啊，这135块的退款什么时候才能还完啊？我是戏班的孩子，5岁半磕头拜师，蹲了3伏，下练39却没有一副好嗓子。师傅说嗓音不好，就只能去翻跟头。别人唱戏的时候，脑袋顶着大石头。什么手眼身法步，什么常年做的，一身练的都是真功夫。朋友都劝我放弃，回家老老实实念书。我也想过放弃，可是。那苏三江山来到了大街前，那横眉竖眼好一股大花脸。会实现。啊！想往群里发一下吧。师傅说要想卖座就得背后下苦功。你见过哪位名角他一路走来很轻松？怎么啦？什么手眼身法步，什么常年做到一身练的都是真功夫。朋友都劝我放弃，回家老老实实念书。我也想过放弃，可是。那苏三江山来到了大街前，那横眉竖眼好一股大花脸。有一天会实现。快叫白月，黄黄阳。嗨。不到现在14票，哎，也是越来越有生活了，家人们。那横眉竖眼好一股大花脸，那九龙宝冠配上了青霜剑。开朗的滑稽王说：“繁星哥哥，八面有一天会实现。来到了大街前。”哎，慢慢还吧，喵的这个退款什么时候才收头啊？快谢宝宝，感谢宝点星光和点福蛋，阿里嘎多。啊，怎么啦？孩子正搁这郁闷呢，播到现在32票，什么时候才能给这135的退款还上啊？被几个人退款？一个人还不够吗？还几个？你是要了你心儿的老命吗？未知的命运。是吧？一个还不够，我们还几个？盼你行点好不行吗？感谢宝29个玫瑰，感谢宝16个小心。赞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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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感谢宝18.9。
他不一定非得是未成年哦，未成年退款他不一定非得是未成年哦，这点很难崩。你说真未成年退的那就退了，他但凡是个成年人退的，那我不就炸了吗？关机，回回啊！我预言下一秒危机，到现在就还差一个跑车的钱，差不多。开朗的滑稽王说繁星炸了，都记在心底，有情和恒星。爆炸的呀，兄弟！135的退款相当于一架飞机呢。啊！操！那是啊。天，突然胸口疼了一下。太不容易了，现在座位都不行。对啊，我还得约稿。喜欢你，越靠近，梦想就会更清晰。可以说你星现在缺钱缺到了极点。开朗的滑稽王说小拳拳捶自己胸口是吗？我算现在你星还剩1300，这1300呢，拿500出来河北，这就还剩800，这800我得去售剧，一个小剧一个大剧全干进去，可能都不够。快梦完一场，回回啊！爱不会绝迹。是不是一场售剧光吃饭就多少钱呀？啊，实在不行你兄就只能拼好饭了。预制菜就预制菜吧，关爷娘和淮阳一饿不死就行。然后你兄的赠还得返修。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干。对呀，你兄的证需要返修了，他那个线开了。返修再加几个拉链，大概50-60，大概也就一辆跑车的钱。返修倒好说，主要是售剧呀，这个是大头。美好简单。你看小狗在家，树也会笑，风声在呢喃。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。校服裤子随便找个裁缝都能修，但是真不一样。哎，鸡兔子要打我打 PK， 不如我还吃退款呢。这样了，不如后边背景怎么事儿？哎，反应是没说话吗？等会儿我后边背景出了点问题。我怎么听不到他声音？他说话了吗？下面反应说话了吗？把自己最合身的衣裳，只要自己够喜欢。啊，我这为啥听不见反应？快聊，快聊，哥哥。我为什么听不见反应说话呀？行了，他那边出问题了，隔代重连一下就行了。关于龙冉荣就有直播间，欢迎。
像树叶会笑，风声在呢喃。应该是那个什么直播伴侣的问题。现在呢？现在呢？听得到吗？现在能听见，现在能听见。我刚把那个直播伴侣改了一下。哥姐们首次送你翻倍啊！还有你那边怎么有回声？有回声？对，这就是我设置的问题，我改成设置。你还想起什么，就把世界看成什么样。现在还有回声吗？有的，还有。有的。感谢宝加油呀，里嘎喽。现在呢？现在吗？现在没了，现在没了。这就没了，对，这样设置。这就有不许留。好了，这就没有，这就没有。陪伴。啊！西安宝宝发哥。我刚播了半天游戏，把我播的累的。是吧？就135的退款，哎，还起来那么难。帮你画画，帮不了。如果你不介意，你星把画毁了的话，你可以，你星可以帮你画。如果你不怕你星给你画毁了的话，我播那个整蛊弹幕游戏吧，播的挺累的。真的135退款还到现在没还完，哎，也是服了。我这每天也没什么收入，都是辛苦钱。既然选择梦想，以后5点开个空调吧，我觉得有点哪怕有微弱力量，也要把天地开创，神有光芒。你打手胜了吗？没呢。没呢，那以后开个闯关就好了。不再为我高声歌唱，我就闪烁在你的身旁。啊，哥姐们，差20 PK 值翻倍呀！差8个 PK，咱们差8个 PK 值啊！咱们差8个 PK。管七，回回啊！哥姐们差20分，开朗的滑稽王说：“繁星小奶猫，繁星小奶猫。不要忘，也许会走得匆忙，有些话来不及去讲。还差8 PK 值了。我电脑又屏一次，无语死了。那玩那个熊猫对决那个也绿屏了。是这样的，没办法。我现在都要炸了。会朝着你的方向，只要你在的地方就是天堂。飞翔，飞翔，快福瑞，快快啊！飞过那些年少时光，飞过你最绚烂的盛放。不到1分钟讲，不到1分钟了，1分钟讲了。最后1分钟了，家人们，还有40秒，还有40秒哦，还有40秒了。不是我为什么要关注你呀？是吧？非亲非故的。
YS2.1就直播间，欢迎。哎，结束了，哎呀，忘开闯关了，我给忘了，我走水给忘了。是什么30票的首胜？我给忘了，不好意思，我刚应该开始闯关了，看手机给忘了，走神了。天真而又爱哭的孩子，10年之后，终于才明白，只有全力以赴就无所谓失败。好，那我先去营业了，拜拜。啊，营业不拉点人吗？你想拉人再打把也行，但我这边估摸着应该没票呢。我想认识点新人。我这边没什么新人。好，拜拜。啊，不拉人吗？好吧，那就拜拜吧。哦，欢迎有远在接直播间，欢迎。燃烧吧，骄傲的热血，胜利的歌我要再唱一遍。发留言，欢迎。我有动态表情包吗？没有的，兄弟，没有的。怎么说？怎么你要给我约动态表情吗？世界之大，总想要去飞，就算满身伤痕也不曾后悔。无人喝彩，依然在期待。它是那样的精彩，转眼间一切都已改变，新的起点，新的世界就在眼前。受过伤，也流过了眼泪，为了梦想疯狂，这一次又怎样？开朗的滑稽王说雕花。欢迎夜雨，欢迎青姐直播间，欢迎。啊，不是这几天怎么回事啊？妈的，这又进来要，那阵又进来个要护官的，然后呢，在此之前又进来一个要关注的，我当主播是什么呢？本来现在我退款还不上，我就烦。怎么还来那么多逆天？欢迎夜空姐直播间，欢迎志玲。年轻的潜力多么自由而奔放，放飞你的心，勇敢大声唱。开朗的滑稽王说哥哥。晚上，欢迎。你坐呗，你跟我说什么？胜利的歌我要再唱一遍。唉，骄傲的热血，胜利的歌我要再唱一遍。不是你想做就做，你跟我说什么呀？你跟我说有什么用吗？是不？我现在非常烦，你知道吧？操！月光色。女子香，泪断剑，情多长。算了，妈的下吧，就这破流量我播个屁呀！